love of my life, you've hurt me. You've broken my heart, and now you leave me. Love of my life, can't you see? Pretty bad, pretty bad. Don't take it away from me, because you don't know what it means to me.周深是一位极具个人风格的歌手，他的嗓音空灵而干净，听着他的歌很容易让人着迷。他的歌声给人带来了无限的幻想空间，让人们甘愿在他的歌声里流连沉沦。为生命而来，不为低谷而去。今天我们就来听听几首周深吉他弹唱的歌曲，你都有听过吗？第一首《成都》。我掉下眼泪的，我只是昨夜的酒，让我依依不舍的，不知你的赵雷2014年创作的歌曲《成都》，歌词展现成都充满烟火气息的生活。这首歌在歌坛流传甚广。原来周深唱成都才是高手，吉他自弹自唱太有味道了。他的天籁嗓音十分的治愈，开口动人心弦，让人浑身起鸡皮疙瘩，真是丝毫不输原唱。那么接下来又到了我最讨厌的环节，弹唱，吉他弹唱。为什么我讨厌这个环节？因为每次这个环节我旁边都会多一个人。为什么有他？因为我弹不好。好，那我们掌声给我们吉他老师毛姑贤老师。你今天嗓子还好吗？挺好的呀。我的演唱会你嗓子好也没用啊。那么接下来就是会有一段我特别喜欢的歌曲，王菲的歌曲的串烧，对不对？你们很会装成第一次知道我演唱会行程的样子，好棒啊！那就会唱的跟我一起唱好不好？好。今天有男生来吗？对。好凶啊！有女生来吗？对。还是女生比较多。什么？我爱你。什么什么在海边？我爱你。啊！不要。好，那么。会唱的跟我一起唱，好，谢谢。哎，我想顺便吐槽一下，你们喜欢这一套衣服吗？上次不是演唱会，我稍微就是因为我没有想到那么多人在关注我的演唱会嘛，我就稍微吐槽一下。哎呀，衣服起球了，你们还记得吗？然后回去第一件事就是我的服装老师丁文就猛发微信给我，我的。在成都的新衣服，哇，全是球。你们注意看，衣服衣料全都是球。周深在2019 C929 星球巡回演唱会上吉他弹唱王菲的经典串烧歌曲，思念是一种很玄的东西，彼此无挂也无牵，我们。
是越少的乐器，越能突出周深嗓音里的美妙音质。的樱花，周深吉他弹唱太好听了，温柔干净的少年音，清澈温暖的声音，轻松治愈，能洗净一身疲惫。最后一首《后来》，这首歌曲作为刘若英的代表作品，自然也是少不了翻唱。而在一次舞台上，周深就对这首歌曲下手了。曲中周深那空灵的嗓音搭配吉他弹唱，极具穿透力，开口更是让无数听者为之触动，一瞬间让我忘记原唱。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可是你早已远去，消失在人海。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有些人依然错过就不再。现如今越来越多的人喜欢周深，不仅仅是因为唱歌好听，周深的实力毋庸置疑，嗓音也非常干净，确实是天籁之音了。很厉害的是，他做到了每一首歌都能好听，将每一首歌都注入了不同的情感，赋予了歌曲灵魂，使人共情。哪怕是广告歌都让人想听，而且周深可以唱不同风格和语种的歌。真的想知道周深还有多少惊喜是我们不知道的。周深的现场不仅稳，而且总有惊喜，可太香了。周深的作品很符合大众的审美，周深的歌曲能打动观众的内心。虽然周深登台演出的频率很高，但还是觉得不够看。相信持有类似观点的朋友数量应该会有很多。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们明天见，拜拜。几滴眼泪已落下。